我也受到了风神台风的影响，包含金门跟澎湖这边呢，都传出了一些灾情。像是小三通呢，从19号开始就停航。虽然说昨天有短暂的复驶可是这边滞留的旅客真的太多了，有这个上千名，所以不少民众呢，他们只好在码头或是在机场席地而坐，假本东比较陡西干。那么澎湖晚上也传出有10级强风的灾情，像是马公国中外面有一个标志杆也是直接被风给吹断，幸好没有人员伤亡。大批人群聚集在码头焦急等待，不断涌进的候补人潮让现场看起来一片混乱，而漫长的等待也让不少民众直接在现场吃起了便当。等很久了，昨天已经停了3天了嘛。昨天到处都是人了。昨天有复航一下子。对，一下子后，这整个大厅全部都是人了。小三通从19号下午2点半就停止双向载客，本来只是受到东北季风影响，但风神台风来袭，让今夏海域本来就不好的海况造成更严重的影响。好在21号中午后有暂时恢复行驶，运输了2000多名游客。不过晚间风势又起，海象不佳，仅复航了半天，22日又宣布停航。来等看看有没有机会啊？那你觉得今天会有机会吗？刚才去看外面那个大海，机会好像也很渺茫。至于中转金门返台旅客前往机场等待候补。21日下午，虽然华信航空增开一辆飞往台中的加班机，但挤爆上亿机场的人潮仍然难以消化。目前将近150人还在继续等待。对啊，好辛苦，辛苦。而同样是外岛的澎湖，21号晚上也受到严重的台风影响，标志杆在10级强风的吹袭下，就直接从根部断裂，硬生生倒在地上。事情就发生在马公国中北侧门前，警方获报后也立刻到现场维持交通秩序，并请厂商尽快移除，还好没有造成人员伤亡，最后也顺利排除障碍。记者吕英甫、林敬彤、黄英珍，澎湖金门综合报道。